好，我是妈呀小猴。哎，盘都还没上啊，先带你来看。今天呢，我们是来二十八街加丹巴尔斯瑞西区丹巴尔这个超级棒的区啊 ，York 就在隔壁啊。这个房呢，本周首次 open house， 喜欢的看紧来。我们现在呢就是进屋了啊，这一进来呢就是标准咱们西式啊，就是很豪华的这个配置。这边呢是一个特别大的厅，然后呢有一个饭厅，采光都非常的棒。然后一进来的左手边呢，这边呢是有一个书房，然后上来呢这个就是上下楼梯，这个房间呢是上下三层，楼下呢还有一个两房一卫啊，就是我们讲说有一个奶牛啊，每个月呢可以到3000左右啊。然后楼上呢是有一个四房三卫啊，其中呢有一个卫生间呢是两个房子把房间这个 share 的，我们叫它眼镜房。哎，来再往里面走啊，这边呢就是客厅的位置了，这个采光真的是绝了。你知道它为什么有这么大片大片的玻璃吗？因为呢这个屋主呢是大概 around 2014-2015年买地，然后自己建的房子哦，所以这个房子呢是首次拿到市场上，他呢特别的用心，从地板啊到天花板到所有的细节，全部都是他自己为了自己住房的舒适来打造的，所以你就可见啊，这个所有的设施都是高标配的了。岛台也是我特别喜欢的岛台。我告诉你我最喜欢什么样的岛台啊，就首先呢它非常符合人体工学，你可以直接坐在里面，你腿儿有放的地方。其次呢就是说我们 house 呢就讲究的是简洁，那简洁呢你就是要有这么多的你可以收纳的地方，它这些都做到里面，而且它这个石头用的也很厚，然后呢也一点都不过时，纯白的，而且它包括上面的镂花我觉得真的都很漂亮，你看整个都是一体的啊。然后呢里面呢还配了一个中厨，这个中厨呢还有一个后门。我再跟大家讲啊，你看中厨呢如果没有门真的都是耍流氓。好，现在我们上二楼啦，这边呢有四个房间，四个房间跟我一起来啊。这个是它的主卧，一进来呢就是有一个 working 的衣帽间，哎，因为现在有隐私啊我们就不看了。然后呢这个就是一个朝南的非常非常采光非常好的卧室，你来看看。然后它还有一个自带的一个小阳台啊，这个阳台也是特别的棒啊，整个感觉就是阳光暖暖的洒下来，而且远观呢还有那个大树呢，还真的还挺棒的啊。然后呢这边呢就是它的这个卫生间，它的卫生间呢做到了干湿分离啊，那这个浴缸呢可能使用的频率不是很高，所以它的左手边呢还有这个淋浴啊，所以整个感觉就是舒适，然后再性能，我觉得这就不愧是一个自建房啊，自建房就是把你想要的淋漓尽致的全部都体现在了自己的房间里。那对面呢可能就是一个小朋友的房间了，这个小朋友的房间呢也是同一个朝向，有自己的卫生间，然后呢有自己的衣帽间，而且呢你看他是可以有阳光洒在他的桌台上的啊，他可以在这儿学习啊，然后呢他跟爸爸妈妈的这个房间可以连在一起的，哎，这个房间我觉得也是特别的漂亮。哎，走，那一进来的这个右手左手边呢是有两个房间，这两个房间呢是 share 的一个 bus， 我们就把它叫做眼镜房了啊。这个房间呢是街景的朝向，就是他大门的朝向，也是很不错，都是大树。我觉得 Dunbar Street 这边呢就是风景非常好，大家呢都往西区这个区来呢就不是没原因的，我们华人做一些事情总是有原因的哈。来，这个房间呢也是，然后它有一个小小的台子，那这个可能就不是小朋友住的了，因为它没有那个栏杆。总之呢它的 view 也很漂亮啊，特别强调呢我们这个二十八街夹 Dunbar Street 呢，你拐进来以后啊它其实是没有路了，所以它就是一个自己的一个小社区，所以这边相对来说比较安全，你拐进来的车呢都是附近的邻居而已啊，所以呢相对来说呢这个区还真的是不错的。好，现在我们下到 basement 了哈，这边呢就是我们这个洗衣房 laundry room， 然后呢走到这边呢还有一个房间啊，隔壁呢还有一个卫生间，所以呢楼下还有一个一房一卫。直对来的这个房间呢现在是做成了一个影印厅，这个影印厅呢没有做的特别特别的大啊，但是特别的温馨。哎，它底下铺了地毯，然后呢这边呢有非常舒适的这个沙发，然后有酒柜，有投影，然后底下还有一排收纳柜啊，上面呢还有采光。这个房子呢方方正正的，但是我觉得是一个非常舒服的可以自用的啊影音厅，这个感觉就是特别好，而且这边还可以喝喝茶啥的啊，然后小朋友在这儿玩，我觉得这个厅呢真的适合家庭自住了。
那很多人好奇啊，我后面这个房子是干啥的？它呢里面可以放两个啊大车位，而且呢你还可以 set up 很多架子，因为这个房子呢做的其实是蛮大的，讲真的。那你自己呢也有一个后院，后面有后巷啊，那整个感觉非常舒适，而且呢这边还有一个大树底下好乘凉。但是呢我们这个地啊方方正正，它是在最边边角角的一个镇宅的一个吉祥物啊，这是一棵参天的古树啊。然后呢整个房子呢我参观完我想说啊，其实你要做一个自建房呢，你一定要有足够的时间，足够的金钱，而且呢你要有一颗追求完美的心。因为我的屋主呢他并不是一个商人，他不是一个建商，而且呢他只是要建一个属于他自己的非常好住的房子，所以在我看来呢方方面面呢他都顾到了，而且呢首次上市，等于是把自己的心头爱拿出来了啊，一起这个礼拜来看一看这个艺术品吧。